生炒鱼片可以出锅了。今天来做一道咱文山湖的经典老菜——生炒鱼片。买了一条黑鱼，然后我买鱼的时候就让人家给我处理好了，你看骨头和肉都已经分开了。然后这个鱼骨头也不浪费，一会做个鱼汤。今天放着辣椒的少哈。然后现在在这片鱼片上，用一块干净的毛巾把这个鱼身上的水分给它吸一下，沿着这个鱼尾的地方片哈，斜着刀片。看，全部片成这样的薄片。好，片好了。你看这一条鱼片出来鱼片非常多啊，这鱼有点大。然后炒一半，再做一个鱼片汤。然后把片好鱼片放到凉水里泡一会儿，然后这水里还有点木耳哈，泡点木耳，在水里倒点料酒，再加上一勺盐，好，就这样给它泡10分钟。炒鱼片之前啊，咱先调个料汁，一大勺胡椒粉，这个菜就是胡椒粉提味的，然后1勺盐，半勺鸡精，然后白醋哈，多来点。好，现在开始炒，油热了放葱姜。葱姜稍微一炒，现在放黑鱼片。鱼片稍微一打卷，好，现在放调好料汁，再放青红辣椒。好，生炒鱼片可以出锅了。你看这个鱼片炒的好吃极了。好，出锅了。你看这个鱼片炒的绝了。今天2个菜怎么样了呢？啊？做一下今天的菜系。鱼片汤、生炒鱼片、新鲜啊，2个菜绝了吧？是吧？哪个都不能。这个汤是我用鱼汤熬的，超级鲜。来，我来拿味啊，尝尝。我给你尝尝这个。嗯，你看咱这个鱼片炒的有水平吧？啊，太好了。这个鱼一看，你看看这个肉片能片那么大，是吧？这鱼一看就不年轻。来，怎么样？还怪嫩了，是吧？对嘴都能感觉到它的嫩。而且你看咱炒这个鱼片一点都不带烂的啊，有水平吧？倒是有功底，这一看都有功底，是吧？